是惨白不堪，险恶人心击碎防护，最后把你洞穿。夕阳下的猎人曾经都很孤单，走出阴影时燃烧会扬起新的风帆。你害怕孤独吗？接受一个人走的路，不在意别人对我的评价，耍我自己的酷。我迈着步走着路，吹散一回的迷雾，说的不大的度，想在大风里面住。对于我自己的人生，我要自己去把握，可现实没给过我机会，我的梦想都打破，把幻想都打落，为了女人犯傻过，该耍的都耍过，从不后悔犯的错。其实走过这么多路，喝了不少苦酒，赌气的事情做了很多，就像羊入虎口。我不想在我的生活里面不停挣扎，所以我只能把我认知的东西不断升华。我把我自己的点滴变成了一首歌，鸡蛋和石头对磕，有个被遮过的万遮就喝。飞机飞过地平线，我装作看不见，昏暗的灯有些恍惚，迷茫了我的视线。一个女孩从我身边掠过，曾经是你，可我没有去珍惜，换来了两年的责怪自己。最美好的回忆我都把它锁在了保险柜，我也希望有机会可以对